同学们，欢迎大家来到传智语音课堂。我们本节课呢要来讲解的是海绵工具。那海绵工具呢，如同简单工具加深工具一样，它的快捷键呢是 O 字母键。但是海绵工具啊和这个其他两个工具呢又有很大的差别。那它呢也可以加深，也可以降低图像的这种色彩饱和度。同学们啊，当我选择海绵工具，你会发现它的这个模式呢和前面两个的属性的模式不一样，看到没有？它是包括降低饱和度和饱和两个模式，而并不是像我们之前所接触到的阴影啊高光中间调。所以说呢，它的属性值是明显的有区别的。那海绵工具呢，这两个模式啊，就能帮助海绵工具去做一些相关的这种案例。那我们利用这两个模式来分别感受一下它有什么样的不同。来看一下啊，当我选择降低饱和度的时候，我已经把这个画笔调节到我需要的这个程度。实心虚心你们可以自己去进行把握，好吧？好，那现在呢，我把这个自然饱和度也勾选一下啊。那在属性当中呢，也就这个是比较新鲜的东西了。那自然饱和度是什么呀？它的意思啊，就是说让你改变的这个色彩过渡的更加的自然一点。好，一般呢，我们默认呢是给它进行勾选的。来，同学们，当我选择降低饱和度的时候，再来去涂抹我们带有颜色的这一块区域，你会发现啊，是不是它的这个黄色慢慢的变灰了？但是注意，我复制出来一份。但是当我涂灰色的区域，你会发现它并没有很明显的这种区别。白色，注意是不是也变灰了？像这些油彩色啊变灰了，我们会发现它的饱和度是不是就降低了？所以说啊，降低饱和度呢，自然它能稀释你颜色当中的饱和度，而饱和能够给大家带来什么样的效果呢？注意，当我选择饱和之后，再来去擦拭，你会发现我们的这个颜色是不是慢慢的又回来了，对不对？又变成我们的这个黄色，而且更过分了一点，是吧？所以说啊，这个饱和呢就能够增强颜色的饱和度。你会发现它两个是不是有这种互补的这种作用啊？如果你的颜色过暗过灰，你是不是可以调节饱和去增强它的颜色的饱和度？那如果你的颜色过亮，那你也可以去降低它的饱和度。好，那色彩呢，饱和度很高，你会发现它的色彩是更加的亮，对吧？鲜明。那如果饱和度比较低呢，它自然是成为灰色，比较暗淡。行啊，那喷枪的这种模式就是在你的这个画面当中怎么样？不停的有这种喷射出来的效果，对吧？鼠标不停的摆放出来，它是不是有这种不停的往外喷溅的效果？好，把流量呢再增强一点，再来看，鼠标放在这里不停，你会发现啊，慢慢的向四周扩散，这就是喷枪的效果。之前呢，咱们也在之前的课上是吧，也已经讲过了。好，那海绵工具呢，还有一点呢是需要注意一点的，就是说啊，如果你在灰度模式下面操作啊，我们来看一下它是能够出现什么样的效果。把模式改为灰度模式。好，改完之后呢，大家来看一下，我现在在使用这个饱和和降低，它分别代表的是什么？调整我的这个画笔大小啊。好，按照你的右括号键，这是我们降低饱和度。那如果说变成饱和，再来看，你会发现它并没有变成有颜色的，对吧？在灰度模式下进行调节的话，它只会对我们的这个灰色程度的对比度进行增加或者是减少，并不会给你改变颜色。好，那注意啊，如果是在咱们的这个索引模式或者是说位图模式的时候，
把它改为位图模式。那这个时候你注意啊，海绵工具是不是就突然间变样子了？好，是变成这种效果，而且你会发现，当你鼠标移动上来的时候，它出现了一个圆圈加一个横杠、斜杠，对不对？所以说这就提醒我们啊，不能使用啊，在位图模式当中不能使用，在我们的这个有索引颜色的这种模式当中呢，也是不能用海绵工具的。自己在下面可以去调一下，去试一下，我就不再给大家演示了。那这两种模式呢，我们是不能使用海绵工具的。行啊，那这个呢，就是本节课要为大家来讲解的海绵工具。那希望同学们呢，在下面对这组工具呢，再来进行回顾一下。那最后呢，祝大家学习愉快。不要忘记，我们有学习群，欢迎您的加入。